新款儿童电动摩托车火爆上市，真车造型、大气外观，车身质感绝佳，科技感十足。LED 车身炫酷灯光，骑行更拉风。整车采用环保材料，无毒无味。一键启动式电源开关，前进后退。后排踏板设计，早教操作面板带有多功能播放器、音乐、故事、英语等早教功能。可插 U 盘，超大电瓶，行驶时间更长。闪光减震，耐磨轮胎可适应各种路况。加大舒适座椅，骑行更舒适。可同时乘坐2个宝宝。加强加固车身，可载重1个成人，给宝宝一个快乐的童年。